各位i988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你们收听今天的节目。那上次我们是邀请访问郭凯丽小姐，让她跟我们分享她童年跟她的成长过程。然后我们就是说，今天就让她来分享，她怎么能够说离开她的家乡呢，跑来新加坡谋生，而且又现在是一个社工关怀365的那个负责人。对。那郭凯丽小姐，欢迎你上节目。好，大家好。那我在1991年就从沙巴来到新加坡进修，那之后呢就一直留在新加坡。那当然那段时间我就是在教会里面来帮助这些人群，辅导这些人群，那么接触这些人群。其实，在这样的一个接触当中呢，我久而久之，大概也过了好几年，那我就开始觉得人生很累。这个累里面就是力不从心来去，因为你要帮助别人，我慢慢去了解。当我要去帮助别人的时候，我发现自己没帮助好自己，那我怎么能够去帮助别人？所以就在这样的一个情况里面，那我就要求我的上司那么把我送到香港去读一个课程，那就是心灵的辅导的课程。然后后来终于在2002年中就把我送到香港去，那就在那里1年的时间。觉得这1年的时间对我来说非常的宝贵，因为前面3个月是我们虽然上这个心灵辅导的课程，在这3个月呢是先处理好自己的心灵的问题。所以我就开始去整理好，那老师就开始来帮助我去整理我跟爸爸的关系我跟妈妈的关系然后我的背景这些等等，从小的那个背景来去处理。所以就在那个当儿大概差不多整半年那我就收到我大哥的信，那非常奇妙大哥就来了一封信，就告诉我说，妹妹，妈妈得了大肠癌。直肠癌的癌症第4期，其实算是应该不用说第4期，应该是末期。对，末期。你如果能够的话，飞回来。那当我看了这一封信，我很清楚那时候是晚上，我看了这封信，我把它放在桌子上，然后我就对自己说，不要那么紧张还有叔叔嘛，还有弟弟，还有2位弟弟我妈妈有家人，他们一定会照顾她的，所以我不用紧张，不用赶回去飞回去，因为我还在读书嘛。所以结果那时候那个晚上我不能够睡觉，失眠，对。脑海子里面想的总是就是一个问题，说真的你不在乎吗？如果你妈妈不在了，你真的一点都不在乎吗？这个问题就在我脑海子里面一直转来转去。那我第2天上课了，回到学校去。那老师们呢，我们同学们大家一起有一个小组在讨论一个问题，那个问题也真的很奇妙。那问题就是说，知道如今还有什么事情是没有解决的，需要去解决的？那时候我就一个个同学轮流讲。那轮到我的时候，我就把昨天晚上这样的一个情况，收到大哥的信，那我自己心里面的这样的想法，跟我的同学们分享。当初你要回去的时候也是有一个限制，对吗？就是现钱就是没有办法买机票回家，对吗？对，因为那也是一个考量的问题，是吗？对不对？要从香港飞，对，要去从香港飞到沙巴去，也是一个费用而且又是学生，所以呢，我同学们说你不用担心机票。那我们大家一起筹钱，他们就在3天之内就把钱凑好了，然后就帮我买了飞机票。结果就是硬要我回去沙巴就对了，就是硬要我回去家里。那我就拿了这个票，很感动其实很感动，拿了这个机票就飞回去了。飞回去的时候，那时候是因为晚上的班机那到了医院的时候就已经是晚上凌晨12点了，踏进医院。那我们沙巴的医院还好，可以进出不像我们新加坡还要 block 住对，8、9点就不可以进对那还是可以，我们进去了。所以但是进去的时候，我看到非常脆弱的我妈妈，躺在那个病床里面，
其实心里很深的一个感触啦，所以我就来到这个床的旁边。那我妈妈当然很惊讶，因为她没想到说，诶，凌晨12点，怎么我女儿会出现在我的面前？是呀，所以我就叫了妈妈。当时我妈妈做了一个举动，打开了我们母女之间的那个隔膜。我妈妈她举起她那个很沉重的那个手哦，非常软弱的手，她把它举起来，然后放在我的脸颊上。所以这个动作呢，对我来说非常的感动啊，因为这是我跟妈妈有史以来最接近的一个最亲密的一个触摸和接触，所以那时候其实我们都流泪了，所以妈妈那时候在很软弱的时候，在病床上，然后就跟我说：“孩子，对不起啊，妈妈没有照顾你。”然后我也跟妈妈说：“不用担心，你看我已经长了那么大了啊，我好好的站在这里，所以我叫妈妈不用担心。那么希望她能够好好的休息养病呀，这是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那过了不久之后，我妈妈就昏迷了。我妈妈昏迷了，我就一直守在妈妈的床的旁边。那因为当时我在想说，我不要赶回去啊，不要这么快离开妈妈，因为我才8个月大的时候 ，baby 的时候，妈妈就离开了我。那这么长的时间没有跟妈妈在一起，那我就要花这个时间在妈妈的身边陪伴她，那么陪她走完人生最后一个过程。所以我很感恩，陪了妈妈1个晚上、2个晚上，在旁边跟她说话、跟她聊天。虽然她没反应，那么还是相信她听得到。第3天早晨9点钟，突然妈妈眼睛张开了，哇，很高兴哦。我们正好旁边呢，我叔叔啊，我哥哥他们都在，还有我弟弟他们都在床旁边。那我跟妈妈说：“妈妈，你看，家人都在你的身边。”那我妈妈睁开眼睛，那我就看了周围一下，那么我看到她嘴角那么笑了一下，然后就吐出了3口气，那么就离开了，很安详的走，对，很安详的走。那你就把你对你妈妈的爱就分给社会了，对不对？是。你回来之后，那怎么会想到要帮助癌症病人呢？所有那么多的族群需要你的帮助，怎么会想到癌症病人？是，我从教会的辅导嘛，来到这个癌症的社工里面，癌症这个社工里面来帮助。那主要也是因为我的奶奶我奶奶从小把我带大的奶奶，她是离开的时候当时是肺癌，也走过这样的一个经历。然后我妈妈就是大肠癌，和我妹妹就是血癌。那回头再去想一想，我的家族原来3代都跟这个癌症有这样的一个什么征战了所以进到365防癌教学会，是能够让我很能够体会家人家属，当他的亲爱的家人得了癌症的时候，这个家人的感触，这个家人对他的这个照顾，所以能够让我能够去体会他们。所以我觉得来到这个365防癌教学会能够去帮助这些癌症病人，对我来说非常的有意义。我觉得你不只是帮了癌症病人，你是帮了他的家人，他的周围，因为你能够感受到他们现在所经历的，因为你已经经历过了3次这种挑战，对吗？是。那在你们的防癌365教育学会那边，那你们会给那些家人或者是那些在跟癌症挣扎的一些病友什么样的一些鼓励？我们365防癌教学会呢是用3方面来帮助，就是身心灵。可是在这身心灵里面呢，我们却用抗癌
和防癌这两种来去进行。所以抗癌呢就是癌症病人。那这癌症病人当然我们不是医生对，所以我们都是有我们的专的一个医生，有中医有西医，然后我们有食疗的顾问等等，来社会人士来帮助我们，专业人士来帮助我们，使得我们的癌症病人在他们抗癌的当中的时候呢，他们懂得怎么吃，怎么调理他们的生活这些等等。那我本身就是在修读这个心灵辅导，所以我就能够来帮助这些癌症病人。那么当他们面对这个癌症的时候，他们心中的惧怕啦、无助啦，然后这些等等，能够去陪伴他们。所以家人，我们同样也是这样的一个帮助。那防癌呢，我们学会也做防癌。这防癌里面呢，就传达这个健康资讯啊，然后教导他们怎么做365排淋巴排毒这个操，然后呢又教他们怎么吃的健康这些我们都是防癌，传达给新加坡的这些区域居民啊。那现在只是在新加坡有一个防癌365的一个工作吗？还是你们已经遍布东南亚，还是去到哪个国家？这个365防癌教育学会呢是属乎在政府的一个慈善机构之下。那当然，我们第一个要帮助的，第一要祝福的就是我们新加坡人所以其他的国家呢，他们有需要，他们都可以咨询，向我们来咨询。那我们也能够把我们知道的我们的经历跟他们交流。所以现在其他国家，比如沙巴这些到中国这些，他们都有这样的一个东西，能够去与他们交流那我知道你有一些成功的例子，成功的抗癌的例子，可以跟我们分享吗？成功抗癌的例子怎么说？就是说有一些人，好像说医生说你就是那样，然后是他们的基本上他们所谓的就是要放弃了，可是你们是怎么帮助他，好让他能够走出这个阴影，然后战胜癌症的一个故事？好，那我觉得心情非常重要近期。那我有一个男性病友，他是鼻咽癌。那当他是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军人在我们新加坡常常代表新加坡出去其他国家这样的一个所以他得了这个鼻咽癌之后，他真的不敢相信。那可是，在他这30多岁的年龄里面，他怎么能够就这样倒下来呢？所以我觉得心情非常的重要。所以当他医生告诉他你只有3个月那时候他的心情里面怎么去抗这个癌？好像天地离皮。对，那就在这样的一个情况里面，他就失去了他的工作他人生更重要的是说他失去了他的家人因为那时候他跟太太刚刚生了一个女儿 baby。那这个做妈妈的说，我怎么能够把我的孩子丢下我的孩子我的太太呢？所以他的心情一调整，就是说我要抗癌，我一定要活下去。是所以当他这样的时候呢，帮助他怎么样在蔬菜水果大量的蔬菜水果里面重新去调整他的饮食方面。所以3个月，医生说3个月，到现在他已经17年还活着，好感恩对不对？是。现在看到孩子都长大了，现在上学了，对，是，对，这是一个很成功的例子。那你现在要给一些，好像说我们应该是知道说，或许我们认识的周围的人，或者在收看这个影评的人呢，有一些就是说他们自己有在走一个人生的阶段，就是说或许不是癌症，或许是癌症，可是他们觉得他们在人生的低谷呢，你要给他们一个什么勉励的话？无论是在癌症或者不是癌症的朋友们，我们都知道人生在世有苦难，很多的事情都会发生，很多我们没想到的事情发生。但是每一样事情的到来呢，我们都带着一个很积极的心。然后因为在事情来到当中，不论是疾病也好，或者困难也好，或者灾难也好，如果我们的心一乱，
那我们就很难去解决这些问题，那我们就很难去想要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从我的生命斗士里面看到很多的这样的一个经历和鼓励，与大家一起来交流，就是我们带着一个正面的一个态度心，然后勇敢的去面对这个问题，也不要去逃避，然后去面对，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事情可以一步一步的就解决了。是这样。那在我们结束这个节目之前呢，你可不可以分享一些好像说我们能够应该吃的怎么吃的健康，让我们能够把我们的身体保养好，做更多的事情，走更远的路。蔬菜水果嘛，多吃蔬菜水果，那么能够帮助我们身体健康。因为如果我们很多红肉在吃，不是因为不能够吃肉，而是这个现在的肉我们都知道很多都是在打针就是特快让它长大这样子，所以呢这些都是会影响我们的身体。那么我们要多吃蔬菜水果，运动，然后喜乐的心，喜乐是良药哦。当我们一喜乐的时候，我们就能够身体会很健康。谢谢你，凯莉。谢谢我们的访问。我相信听众们跟观众们能够得到很大的启发。谢谢你。好，谢谢大家。